谁的脚步？当年炼油用的那场火，蹊跷的很。别掉链子，都看着点。哎，谁的脚步？弟兄们，人过来了。
过来了。有种你出来，别躲躲藏藏。哎，谁的脚步？老大以前是个好人，但好人没好报。有人包抄，小心埋伏。听说有人在这片做交易，但我一次都没遇到过。有人包抄，小心埋伏。盯紧了，别把老鼠放进来了。什么动静？地下来一个我崩一个。谁的脚步？
包抄，小心埋伏。这里是2小队。什么动静？